我是站主李瑜秀，今天热什么？私人医院张贴奖学金的广告规定特定种族族群，引发网友争议。那在击打双溪大年的这间私人医院，他就张贴了一个广告，说是要提供全额奖学金给护理专业文凭，但是他规定呢，特定族群其中就包括了华裔、印裔、泰裔以及基督徒。那这样子的规定就引发了网友的争议，说这是在杯葛其他的族群吗？这是不是太种族主义了呢？那来到昨天下午，私人医院已经是透过官方面子书向网友道歉，而且他们解释说，这个广告横幅是没有经过医院高层的同意，一个普通职员做出的决定，所以并不代表整个院方的整体价值观。而且他们再次声明强调，院方是秉持着公平原则在做一切事情和决定的。那只能说现在啊，每件事情都要小心处理，如果和这个种族主义拉上边的话，要解释跟道歉的可就多了。